好，各位同学，那我们接下来讲讲义的第29页的题目哈，一样，在于公式的练习，我们还是先从文字开始。200克的铅，温度由55度 C 上升到235度 C， 需要吸收多少热量？这时候他给你铅的比热哦。相对于刚刚我们都是用水来算，那如果换成不同物质，一样，我们要求的是什么？热量，所以 H 等于 N/S 德塔 T。然后在文字叙述里面，质量是谁？200克。比热呢 ？S 铅的比热0.03。温度变化德塔 T 呢是在这句话，所以是235减掉55。所以这边算出来就是200乘以0.03乘以180 ，OK， 就可以得到我们的答案。再来，乘客就靠你自己啦，好吗？第二，小云将质量56克的铁块加热，使它吸收700卡的热量，所以这个就是 H 咯。已知质量为1克的铁，温度上升1度 C， 大概需要吸收0.1卡。你看哦，1克的水上升1度 C 所需的热量，这个其实就在讲什么？它这一句话都在讲铁的比热等于1。好，假设温度变化以度 C 为单位，则请你算出铁块上升的温度。所以这个题目啊，它其实要我们算是什么？是德塔 T， 一样 H 等于 N/S 德塔 T。如果你要算德塔 T， 你就要把它的热量除以质量除以比热。这一题热量多少？它吸收700卡。它的质量多少？56克的铁块嘛，所以这是 M。它的比热多少？ 0.1。OK， 所以符合条件的答案就是 B。好，第三题，5克的铝上升10度 C 所需的热量是11卡，请问铝的比热？所以不管算比热或者算热量，都可以先写公式去等于 N/S 德塔 T。好，我们来看5克的铝，所以质量是5。他叫我求铝的比热，对不对？所以比热我不知道。温度变化呢？上升10度 C。所以是10。热量呢 ？H 等于11卡。所以这样移项以后，你会发现比热等于11除以50，所以算出来，这样应该是0.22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当你在算热量、算比热，就先把 H 等于 Ms 德塔 T 写下来以后，然后将你已知的条件逐一放进来就好。老师再示范一次哈，将6000卡的热量加热，可以使多少公克的铝温度由15上升到40？而铝的比热在这里，所以一样哦。看到热量，看到比热 ，H 等于 Ms 德塔 T。6600卡，热量对不对？质量呢？多少克？不知道，所以我想是 M。S 是什么？比热。题目的比热在哪里？在这里。铝的比热为0.22。温度变化呢？德塔 T 在这里。好，所以你这样算出来，你的质量就等于这边30，所以6.6，所以1000。单位呢？如果这边用卡，这边单位当然是克了。